这个拿走了，走呢。没人用，咱们用。投影得装上，给老爸看了好多天，我这里都没有电视看，给他弄个大电视，我这投影就拿回来了。我这投影啊，膜还没接呢，还真是膜没接呀！我去，我还以为用的很旧了呢，原来这还是个新机器呀！看人家膜粘的真好。我说有时候触摸屏怎么有时候不好用呢？这膜比手机膜都强。这个也是我设计的，就这么一固定，就解决了投影问题了。影布也归位。买了50米的这个小灯珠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围一圈到车顶上，过来下来，是不是？过年一看是不是挺好看的？我这里为什么就一个呢？多加几个。好了，大功告成，是不是挺漂亮的？这个得到晚上看能好看。哇，这回买长了，长点好。你看，哎，这个过年带儿子玩是不是挺好挺好的？这地方，想想多开心啊！一会儿晚上我们再看一下。这干啥去了，头啊？这打鱼摸虾呀！妈，看我娘的菜地，这就是我娘的幸福家园呢。这啥菜呀？妈，你这菜长这大了，我的天哪！这老了吧？洗粒的，你看，还种点啥呢？你看我给你拔个大萝卜吧，是你自己拔呀？哎呦我去，这萝卜都长那么大了！这我前2天我说要吃那个那么小那个，我来，我的天哪！我去，看我这大萝卜，这还能长呢？其实能长，咱们得吃，那么些长呗，长呗。你看那家还种点啥？这个季节？谁到了？哎，这门萝卜咋没长大呢娘？这是后种的呢。哦，后种的，我说见它长。那晚上吃鱼锅得了呗？吃呗，我这不是不是啊？吃不吃这菜？啥菜？这个那什么？我不吃，我就吃这个萝卜。萝卜和这个，那我就少薅点吧。弄点香菜、萝卜。香菜我薅一把够不够？薅没了哈。藤蒿那个可老了，你吃啊？那也是萝卜呀。吃，我给你掐点叶啊。掐点叶呗。妈妈牌萝卜，香菜怎么变红色了呢？冻的呗。着冻了是吧？这不挺好的？这香菜很贵的呀。要搁农村早都没了。这东北早都没了。东北你现在地里当硬了都。人说，哎呀妈，你们这还有香的呢，还有这么角绿菜呢。我说那个，满地都是菜。我们啥菜都有是吧？我那边的小葱也角绿的了，要吃就薅。不用啊，这也毛葱啊？这是种里的毛葱吗？还有那小葱栽的是吧？对。走了，可以了，走了。好看吗？我刚弄的灯，刚弄完，买了个50米，我一弄，这就好玩一些了。冷啊，别抖啊！你抖啥呀？啊，嘚嘚嗖嗖的呢，你咋？为啥嘚瑟呢？是冷不？冷抱着你。哎呦，还冷不冷了？来，给你个人脸识别，看能不能打开。哎，你还舔，你小尾巴动的。这是我们球球上个星期花了50块钱买回来的，自己去买的。过2天给他打针，还没打针呢。然后我们球球给他起名叫佛波勒，是有才啊！来，佛波勒给大家打个招呼。好乖巧。你这里能看到啥呀？你在那个位置看世界呀？啊，佛波勒，佛波勒，哇，这小尾巴，你的小尾巴这么小的，迷你型的，这电视多少大？哎，这电视掉下来行？你把那个闭着行吗？闭着。闭着啊，我冷啊。吹你。你们这都扛冻，我这不是冷烤着脸都好像有人讲的是都上火。先来一条吧，好不嘞？对。这个鱼我感觉新鲜的放好吃，对，嫩点。哎，这都是今天新整的，开锅就吃。对，这鱼你吃这个嫩，在那个那个小崽儿高里了，高里了，小崽儿搁里头了。新的一会儿赶紧吃，搞点萝卜。妈，你萝卜没去皮呀娘？你看这里去皮干，我给你切一块去皮的。啊，在那儿呢。那你就吃那块去皮的吧。1块不够吗？这大电视真好，家多带劲！哎，这要拿到当年你们买DVD，那就盖了那哪儿了呀？咱这电视都不是那啥的，咱这电视也不是液晶的，那时候没有液晶的，都是那种大的彩电那种，屁股挺大的。对呀，这家多大呀？啥卖的不就液晶的吗？你这开玩乐呀，爹！你那是，你想啥呢？那不叫月顶，亲爹耶！你那后面都带大屁股的，知道吧？你那后面多大呢？咱们那带屁股的。
哎呦我天哪，这能想啥？还想那个时候没液晶呢，没有，啊，直角的，哎，直角平面。对，那个时候别说你没液晶，连电脑都没有，电脑也是大屁股的电脑。那回就咱们家哎，头一那电视份买，整哪儿？我那么搬家搬的赵州去了，后来呢，给谁了？赵州在你姥这呢，坏了，你把底下火给给最大了，没火了，我没换呢，开了我就没换。这得意这萝卜刺身呢，我自己吃了啊。对看你这把买的，那还有鸡呢，吃不？这把买的鱿鱼子儿看啥样？有没有籽儿？那是鱿应该有吧？鱼籽啊，哎，那把它这整的是啥呀？里边鱿鱼套鱿鱼，看啥样？来口里面有籽不？这是籽吧？有籽儿，哎，这是籽吧？这回味道是籽的味道还是后添加的？哪有添加是指定添加的？可以啊。那把呢是里边塞的鱿鱼，鱿鱼须子、鱿鱼啥都有。